我觉得挺好的，就靠自己的这个才能，就是我比较佩服的就是你坚持的写这些用技术的方式或者是一种科普的方式写这个，而不是说那个什么，其实说实话，我觉得我看你的文章看完，如果我看早的话，我就不会那么早的，你觉得？谢谢，因为这个当时其实做这个事儿呢，也看过很多这种知乎上的，因为在2016年的时候，实际上知乎上的文章都很水很差质量，也没有很多人用心去做这个事儿嘛，也很夸张。反正当时我觉得整个社会环境社会氛围大家都没有人去沉下心来去做这个事情，所以说那我就搞了一个，我稍微用了点心吧，也只能这么说了。我觉得挺好，就是这个东西呢，说实话，如果说你不是因为去医院诊断出来，或者是这个不是因为被别人或者专业人士识别出来给你指出来的话，很少有人去关注这个。没错，因为非常的小众，也很隐蔽，是很睡眠呼吸暂停很隐蔽，大家也不知道。确实，大家也不是很重视，打呼噜太常见了，谁不打呀？就感觉是这样。对，是的。哦，我看你手上是有一个呼吸机在用了，是吧？对，我跟你说一下我的情况，就是我用呼吸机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偶然间，就是因为我说实话，我是比较认这种喝就是技术性产品的，因为它不是智商税嘛，是吧？就是我一开始我不是因为我的呼吸暂停了，或者是打鼾，就是我本人也打鼾，但是实际上我的鼾呢。说响的时候，也就是它不是一直响，我只要是正面仰卧的时候，睡着的时候一定会响。但是我个人的睡觉呢，我是属于，因为我也比较胖，大概是在200斤嘛。我是属于比较喜欢侧卧的。那侧卧的情况下，实际上呼吸还好。我大部分时间是侧卧，所以我家人说我的呼噜呢，就是有时候打点呼噜，但是并不会说吵醒我爱人怎么办，因为他其实睡觉也非常的沉，很难吵醒他。但是呢，就是我有时候我认为他打呼比我都严重，这也是我想给你咨询的一个。是的，女性确实有这种情况，如果她体重大的话这个打呼噜是会有的。对，我跟你从头说，就是首先我的情况是，我是因为那个什么支原体、衣原体的肺炎那个感染，然后肺炎，开始没留意，没看，没太关注啊，没注意吧，就住院了，然后当时已经就是天天剧烈咳嗽嘛，结果咳嗽，然后在住院的期间呢，然后突然那一天医生说，他说你这个体重感觉你会有睡眠呼吸暂停，我第一次听这个词儿在上个月是。对，然后他说，那你做一个那个睡眠监测我就头上啊，什么胸上啊，就贴的那个电极几十根，做了一个，而且因为我那个时候说实话，主要是住院治那个肺炎的，所以你肺炎引起的那种咳嗽是很剧烈的，我几乎就是那几天就没怎么睡好，所以那个睡眠监测呢，也就做的时间很短，大概就是那3-4个小时，因为夜里咳嗽你是很难去睡得沉或者睡得香的那种感觉啊，时间也长不了大概就是这样的。结果出来之后呢，告诉我因为我看到那个就是到那个出的书面报告，大概说是最低血氧是84。最低血氧84，不算最低，不算最坏。对，然后呢，就是反正跟我大概能记几个数，就是第一呢是 AHI 呢在20点几。就现在介于15到30中度没跑了吧，上半身中度。然后说这个呼吸暂停的就是呼吸暂停的事件当中最长是大概30多秒还是多少秒我忘了，大概就是在30秒左右那个样子。对。然后他就说你这个需要上呼吸机。然后呢，我说那咱也没接触过，听他说的也挺吓人的，那就在医院试一下。就当时用的飞利浦伟康的那个叫什么500的淡水。我就觉得我戴上，就是我那是第一次戴上之后，确实对于这个鼻罩那个当时是面罩，然后觉得就不适应。是用的口鼻罩，相对应该是用的口鼻罩，鼻子跟嘴巴都罩住。对，
啊，对对对，面转就那种啊。对。然后我就觉得第一天怎么样都不适应，后边反正好一些。然后，哎，我就突然发现一个，因为现在我家人也好，他都说你这是心理感觉，就是有一种安慰剂效应吧。他们说，我是说我自己心里，我身体我是清楚的，就是我会发现。其实我平常不带的时候，我在家不住院的时候，我觉得还好，因为我睡一觉绝大部分时间是侧卧，所以我感觉我打呼的时间可能没错，你侧卧的话会好很多。对，然后他当时说我呼吸暂停做监测的时候，是因为我正在生病的时候，我不得不仰卧，因为他做这个诊断，我好像侧卧不方便，我是这么在那躺了几个小时。对，那你这种情况下肯定是要远远高于我平常睡觉的那种是的症状。明白，是的。然后但是我就发现我在院上的期间，我带了那个呼吸机之后，伟康的嘛，500，然后我有几天我醒来之后，我异常的清醒，就感觉对，是的，这种情况我们很多用户都有，你的睡眠结构完整了嘛？对，然后我说这肯定是有用，因为我在我那期间。我在咳嗽的时候，我基本上夜里就没怎么睡得好，但是带这个玩意儿它确实有效。是的。然后呢，就后来出院了，出院之后我觉得还好，然后我就上网看嘛，因为我已经说实话，我自认为我已经适应了，我都带了好几天了嘛，对吧？是的。好，一看，而且我那个当时我也搜了什么那个微信嘛，我看了一下飞机啥的，说国产的现在也不错。我当时还有个自信，我说，我这个症状其实。你的报告写的严重，但实际上按照我正常的睡觉一定没那么严重，就是我的这种侧卧的这个比例很高嘛，我自己觉得我每天不会说这个沉雾，就这个昏沉的，没有这种感觉，我的鼻子呢，你要说有鼻炎没有，我自认为没有，但是医生说我有一点，好像说是那天说有轻微的鼻窦还是怎么样，但是我的双鼻孔，除了我这个什么感冒的时候，那肯定那鼻涕啊不通啊。就是我现在包括跟你说话，正常的时候我都没有任何问题，擤鼻涕都是一擤就出，一擤就出，我觉得还好所以我就买了个呼吸机，这个呼吸机说实话就是因为，这个我自己心里感觉就是，冲着我说国产品牌只要这个性价比好，然后甚至买了一个双水瓶，当时因为那个正好赶上11，3000块钱买了一个可孚的。我想到，可孚好像在国产里面，什么可孚啊，什么愉悦呀，还有那个什么瑞麦特呀，这是我当时大概知道那几个牌子，甚至还有什么和普乐这些。国产很多对，然后我就买了一个之后呢，我带了，然后我突然发现不一样了，就是我用飞利浦甚至还只是一个。CPAP， 然后有一个呼气试压的一个情况下，我都觉得我夜睡得很好。然后为什么带上可孚的之后，他夜里把我顶醒？你慢点说，你带上什么？你带上这个和普乐的还是可孚的？可孚的。就是现在你手头上用的这个呼吸机是吗？对，他夜里把自己给顶醒。对，就是好像是突然，就是我正在比如说睡得迷迷糊糊，突然一盘气进来就把我冲醒了，就这种感觉。然后呢，我大概适应，我那几天我睡眠就是大概3-4天，我就天天跟他，因为他有工程师给我对接嘛，我天天抱怨，我说我想退货了。他说你再带几天，我发现好像这玩意儿还真的是，就算他做的不好，但是你慢慢适应，人适应好像真的能适应。是。然后我再加上因为我是26号、27号买的嘛，趁着11，用了就是节前，我是一点都不喜欢这个机器，因为它甚至都不如我在医院用的飞利浦的那种单水平的那种感觉我都准备过完节就把它退掉了，我都已经点了退货了，但是没想到因为过节时间太长，我有那个退货那个订单过了4000，它又那个啥了，我自动取消了等我回来之后，我说这怎么弄的，然后我就跟厂家反映。他说那你再适应了，我再给你7天，因为这几天没用嘛。我发现我又用了2天，可能是我过节出去玩太累了还是怎么着，我自己心里到现在不清楚。然后我就特别的困那2天，节后回来可能是什么综合症吧，就什么加个什么，
我突然发现我适应它了，我夜里也不醒，然后参数也没有人调整，然后第二天睡醒之后呢，有了跟医院里相同的情况就是我觉得确实清醒了，只要他夜里不醒所以我搞清楚。我感觉是我适应它，一定不是，就用飞利浦那种单水平，我觉得我用的挺好的呀。然后我买了你一个双水平，还是凹凸 S 的，你也得把我单水平、双水平贺先生就是应该说是超过90%以上的人单水平就达到非常好的效果了就大家有时候现在其实国产厂家、国产的商家，其实把这个双水平它作为一个卖点。因为他这个单双水平，他有时候搞不清楚到底谁好谁坏，所以说商家就会说双的就会比单的好，大家呢也会认为双的就比单的。其实绝大多数我们卖了10年，主要都是单水平的，单水平带的就非常好，而且我们其实国产的双水平是不太推荐的，因为国产的说实话，它双水平参数很多，有些商家也不精通，它反而调的还不如单水平的好。对，我看了你文章之后，也就这最近2-3天，我看了你的文章之后，我就觉得我以前懂得那么多，我以前知道这么多术语，但是仅仅就限于术语之间的不同，但是我不理解到底实际在比如说病人应用实际体验呢。对，其实像你说的有道理，但是我有一点是我的自己的真实的主观的感受，就是在你没有睡着的情况下，你带上双水平的舒适度一定要比单水平的舒服，这是我是认的。因为我说实话，我在单水平的时候，我是感觉到我的呼气的，因为单水平就算有个呼气时压，它是一个固定的，比如说我设定了就比如说7到15的一个治疗压力，对吧？这个单水平，就算它前面加了个凹凸，那你呼气时压减个2也好，减个3也好，它无非就是你那个曲线往下减个3，就变成了呼气压力嘛，对不对？就这种感觉。然后，但是我带双水平的情况，就是这个可服嘛，我在双水平的情况下，然后我感觉它要比我单水平的舒适性，就是我觉得它没有那么大的阻力，就是我只要想吐或者呼气，它就一定能呼出，就这种感觉，不是一个劲儿的在，就是它不是简简单单的在给我做一个固定的减压那种感觉。我不知道是它的算法是做了一个什么样的，就是这个其实怎么说呢？国产的你主要没有用过进口的，你如果用过进口的呼吸机你就感觉怎么说呢？完全是种降维的打击。那个伟康的那个飞利浦，手法会更细腻，气流的就不用双水平，很柔和，是吧？你就进口的单水平，随便拿一个，那都是比这双水平它舒服多了。其实你通过你这么说下来就是你的这个鼻的通气是没大问题的。对，你知道吧？鼻的通气没大问题，其实给了好的单水平、双水平，其实它们差别是非常细微的事，它们差别其实不是那么的大，不是说是这个天壤之别，不至于。我都带过单双的，我都带过，因为我鼻子特别好，我70后的人，我是鼻子很好的人，我带单双水平，怎么说呢？就是可能自己不敏感吧，我就带了之后感觉差别很小。特别是把那个压力支持调到3的话，那跟单的就没什么差别。压力支持调的大，机器给的压力大，但是呼气的落差也会更大。双水平呼吸机本身是给大体重用的，体重更大的人，我这个体重算大体重。你严格意义上讲，你这个体重不算大，你200斤的人不算很大，因为双水平它的研发的目的实际上是针对于美国大胖子，因为这种机器本身是最早是美国的呀。美国大胖子是300斤，他最起码有2个我，这种300斤的人，如果单水平你20的压力，不一定打开气道。这个时候呢，就需要这种双的嘛，压力更大。但是压力更大的前提就是说，你的起始压力也要很大，起始压力，然后你要把压力支持给大。你刚才说了一句话，我突然大概明白了，就是如果单水平的最大治疗压力是20的话，你就算是呼气室压最多减个3，撑死
减个4，好像只有3。没错的呀，是的呀，最大是3啊。比如说，当你呼吸的时候，也会面临到10P 的压力。对呀，就是说这种情况下就确实非常的重。对，双水平的话，就是说，因为你如果最大减到3的话，你想想，如果给了很大的胖子，半夜压力都达到中位数压力都达到15左右的话，15减掉3，如果鼻的通气好，那可能问题还不是特别严重。如果鼻的通气再稍微不好点，那么大的压力，你还呼不出来气啊。哎，你这一段话突然我感觉回答了我一个疑惑，就是我甚至给那个销售那个呼吸机那个客服的，我说你这个所谓的双水平，我感觉2条曲线中间的压力差就是在2和3是固定的。那其实我的单水平加上一个呼气室压减3，那我把上面这个曲线往下一挪，不就是双水平吗？以前就有很多商家把双水平就调成单水平的，但是价格比单水平卖的高呀，知道吧？这是一个行业秘密啊。只是说实话，只是确实是的双水平比单水平的挣钱。至于说你效果好不好，这个不好说。每个人的感受，因为大家不了解嘛。但是你这有些商家其实还没你了解呢。其实你如果把我知乎上文章，包括我的视频号的视频都看完，都是看你的帖子，都看。对，你把我那些都看完，你都能去卖呼吸机了。你认真，你用心的话，你就可以，知道吧？就是双的，其实就是这么回事儿。我们其实压力支持其实我为什么就很少说是专门去推荐双的了什么的？因为如果对于一个鼻子通气很好的人来讲，单双差别非常小，但价格差距5000块。哎，你这句话没听懂，为啥鼻子通气然后单双差？因为你鼻子通气，首先呢，这咱们中国人，比如说是200斤的人吧，你其实200斤，但是你的机器的给到的气道压力。不会半夜里也不会特别的大，因为看到数据就知道了。有很多人其实连15的压力都到不了的呀。那这个给这个压力，他机器怎么知道？他就是比如说治疗当中传感器，它这个就是传感器的功劳了。压力传感器跟流量传感器，它因为你发生阻塞，其实严格意义上讲是发生阻塞的趋势。哎，你这个气道有可能趋势快掉下来，其实压力已经增大了。好的机器它已经反馈到了，它已经压力就升高了。哎，那我如果说人为的憋气，人为的憋气，注意啊，贺先生，你人为的憋气，这叫中枢型暂停，知道了吧？对，我也对，明白了吧？人为的，你可以假装憋气，你知道我是怎么测试这个国产呼吸机的呢？因为很多国产呼吸机厂家会联系到我，他说岳总。我们机器你测测看呗，你给发表点评论呗。那我说好啊，然后我拿到他的机器，我就戴上之后，我就故意憋口气，我先看看他的机器对这个中枢暂停是什么个判断，这个很关键，因为你人在睡觉过程中，你中枢暂停是难免的。就是如果中枢暂停发生之后，这个机器的压力是迅速增大，这就是个坏机器，它的算法不成熟。知道啊？真正的好的机器是对这个中枢暂停它不做判断，它压力不升高，因为中枢暂停，它过一会儿人会好的。你的意思是每个人基本上多多少少都会有点中枢暂停？对，多多少少都会有点中枢暂停，但是这个不要命。它不要命，知道了吧？不要命。中枢暂停的话，不是只有这种用这个 T 模式才可以搞定？不是，这个中枢暂停其实要分为原发型跟继发型。这分为原发型跟继发型。中枢暂停的话，大多数人都是，怎么说呢？都是原发型的吧？就这个其实是影响不大的，大多数人其实是。就是大部分人的中枢暂停实际上是不需要治疗，不需要治疗，就是你带呼吸机消除这个阻塞暂停的同时，中枢暂停也干掉了。我们这种例子见得特别多，很多用户拿过来报告都有中枢暂停，但是你放心吧，单水平直接带过去，好妥妥的，没有问题的。只有个别用户
确实是年纪大的，有些用户是脑梗过的，然后呢，或者说他确实有神经肌肉方面的，确实这个没办法，这种带 ST 的机器可能会好一点。就是你停了，我给你主动往里面送嘛。对，但是这种目前来说，业内实际上针对这个这个是有争议的，到底是用 ST 的呢，还是伺服 ASV 的？这个是有争议的，甚至还有用普通 CPI 的也行，知道了吧？这个你稍微查点资料就会发现，有些国外它有些它的建议，你用 CPI 单水平半自动就可以。那我有点迷惑的是，比如说我呼吸暂停的这种阻塞性的啊，就是假如我气道塌了，那塌了我想吸不进来，那其实就跟我中枢暂停没啥太大差。你这个没有说完整。我来给你重说一下，就是说，其实啊，单水平全自动，它不是说是看到有压力了，它在提高压力。是他看到你快塌陷还没塌陷，他压力已经上来了，明白了吧？为了保证你不会塌陷。对，不是说是这个我这儿都检测到暂停了，我才给到压力了。不，其实它这个速度要比你快得多。你这么一说，我大概明白了，就是它中间缓慢升压，就是因为它怕你塌了，它就一直在。对，它实际上还没有完全塌陷，它压力已经给到了，就是确保这个为什么要叫做持续气道正压了？那否则的话就没有必要叫持续了呀。我这边检测到了，我给个压力就行了，打开就完事儿了呀。它压力是一直有，所以说你会发现它压力一直有，甚至一直有，而且还变高低低在变，这个是它的关键点。我这个倒有，我这个机器我能看到曲线，也是在，就是你现在是一个可伏的，对，可伏的。那瑞迈特的是谁的呀？不是，我买了俩，我买了个可伏的，就是因为这个我打算把它给退了，然后我又买了个瑞迈特的。因为这个什么瑞迈特不是我当时又说，实际上我当时想，我说干脆买个进口的算了，但是我自己觉得。我说我平常我不住这个院，我不是为了这个肺炎，我是觉得我的精神还好啊。但是你一跟给我来个什么20的什么 AHI 指数，那可能就是我那病期间但是正常我是有自信，我说我绝对不可能达到20的，因为我侧卧那么长时间，因为胖人呢就是仰卧的时候其实比较难受，因为肚子大嘛。你侧卧的时候那个肚子是在旁边的，所以我很喜欢要么左侧要么右侧。测的时候压的这个嘴角都会流一点点口水嘛，就那种感觉。但是实际上我的呼吸主要是鼻子，我不会用嘴呼吸的，就这种感觉。对，那你鼻子通气我觉得还可以，还挺好。我鼻子通气，对，所以我当时就觉得，我说我就这点毛病，我至于上个进口的吗？就是因为这个想法下。进口的话，你会感觉，那简直是打开了新的世界。用进口的比我当时就是想到这一点，我这个想法下，我说我至于用进口的吗？你进口动辄上个9000、1万的，我说我搞个国产的，就是反正说是国产的这种，对于中轻度，当时也是看说，中轻度或者是这个什么呼吸症状不是复杂的情况下都足够了，我说搞一个，然后试试。然后试完之后，发现我现在我说实话，我对这个可伏的机制，我觉得它达到了我的要求，就是我确实戴上现在，我适应它之后，我觉得还好，还挺舒服。但是我唯一的疑惑就是，因为我自己戴，我是不清楚的我之所以疑惑，是因为我突然想到，我说，我让家人试试，因为我发现我老婆也打呼，甚至因为她有鼻炎，我推测她比我的更严重，她的呼吸暂停。然后我说你戴一下试试，我就让他戴。但是我发现，那因为他戴了，他肯定我会注意力会看他睡着也很快，就他睡着很快，但是他睡眠很差。他一这么说，我说你可能你比我的呼吸暂停更厉害这个症状。睡眠差的话，你展开说一下，睡眠差是什么概念？他是这样的，就是他困的时候马上就睡着了，但是他一夜能够他醒得很早，而且他醒来之后再睡，
有时候会睡不着，有点入睡困难。但是他困的时候，就是比如说他是属于那种白天我一到晚上就困了，他困得很早，可能9点10点就困，9点多就困，就睡，可能睡到3点多。我按照他说法就是我睡得早我就醒得早，3点多就醒，然后可能又得个1个小时再睡着，就可能对可能他跟我差不多44了。44，倒是更年期还没到。对，还没到。没到。对，然后呢？但是他有鼻炎。但是他这个他有鼻炎，而且可能更年期以后呢，这个有可能就是会入睡会困难点，失眠很麻烦，失眠是挺麻烦的。反正我听他感觉呢，就是他比如说3、4点醒，你确实你说你10点就睡觉了，你现在人都哪有10点前能睡觉的呀？你都玩手机玩到12点多嘛，是吧？这是正常的情况。你10点9点多，对，然后你像他基本上3、4点大概就也就5、6个小时了嘛，对吧？你说他醒一次，醒完之后呢，可能他觉得他可能就没那么困了嘛，因为毕竟你都已经睡了几个小时了，他没那么困，可能就不那么容易入睡了。他就玩手机，蹭，可能玩了1个多小时，又累了，他就又睡着了。好，这个时候你看都已经4、5点了，对吧？5点多又睡，然后睡了2个小时，你闹钟就响了嘛。你还没有睡爽，没有睡够，没有睡舒服的时候，你5点。玩手机不打，搞了中枢。但他不玩手机，他不玩手机，他睡不着啊。他玩着，他觉得就是他好像看那个小短视频，他经常是，我看到他睡着了，手机在开着，在放短视频，就有点像是人呢睡觉的时候看电视，你电视一关，人醒了。是。很多人是这样的，就好像非得有一个问题。对，他非得有一个好像是一个背景噪音一样那种感觉，就是我也经常看他在电视看着电视睡着了，我这边我看他睡着了，我不敢动他呀，也不敢唤起来说你到里面。他在呼吸机的情况怎么样啊？问题就在这儿，就是我让他一戴，他因为他首先他那个啥，因为我买了这裤衣，他给我配的是2个罩，一个是鼻罩，一个是面罩就含嘴的，一个是纯鼻子的。我觉得口鼻罩我用的鼻罩，我自己用鼻罩挺舒服的，但是我知道他有鼻炎，而且我大概那时候也了解说有鼻炎的，你这个时候你可能连嘴一块包着可能会好一点。往上戴，他憋得难受，他说他不舒服，好，强迫他用了1夜，结果那1夜一点都没睡好现在发脾气就跟我就说那种，然后呢他确实那1夜也有睡着了，我就那1夜基本上他睡我就没怎么睡，我就一直观察他，然后观察他一直看机器，我发现他打呼噜，你说你这个机器你不能用，对，我第一次开始怀疑，我说你这玩意儿你戴了怎么打？就是第1夜我发现他打呼。你慢点说。我说你戴了，那你说。喂。你说我家里吗？对。喂，能听到吗？喂，他就戴了一个晚上。就戴了1个晚上。对。确切的说，就前天晚上。然后昨天晚上让他戴着。对，他自己说，因为首先第一呢，那个口鼻罩呢有点大漏气。再一个呢，他说他憋得慌，就是各种原因吧，让他自己睡得很不舒服。但是就是在前天晚上，我第一次发现他戴完之后居然还有呼噜，然后我就反映到我自己想法，我说，我自己戴的时候没有人发现我打呼噜，是因为我自己一个人在睡。那如果说我戴的这个机子，虽然说我自己认为感觉良好，但会不会也打呼呢？我是不清楚的，我不知道，我只是观察到他有打。这种戴呼吸机打呼噜的这种情况，确实也可能有。另外呢，就是说是，我觉得你不要给他口鼻罩行不行？不要用口鼻罩，用鼻罩嘛。用鼻子他不舒服。他有鼻炎是吧？尽量用看，鼻罩相对来说鼻罩会舒适度好一点。对，
我还买了个鼻枕，不过我还没用。鼻枕的话，如果是你鼻炎重的人不太好。不大好。鼻罩通用性好一点，但是要注意鼻罩的大小。不要压了就是因为我那不要把个鼻罩鼻翼两边给压了。如果鼻子宽的人，不要给压住。他的鼻子挺小的。那好，他的鼻子挺小，还可以。他就是用那个鼻罩，他说他本来他的鼻子呼吸就困难，所以他经常会。如果鼻子呼吸困难的话，那么的话用口鼻罩也是个办法，但口鼻罩舒适度太差。就是在我看来，就他自己说的，就是他鼻子呼吸没那么顺畅，一旦鼻子呼吸困难，就大脑就会让他张嘴嘛，所以他也经常张嘴呼吸。那我就给他戴了个口鼻罩，对。结果呢，这个口鼻罩呢，可能尺寸不太合适，因为当时给他戴的是一个 M 型的。然后那个我也不知道，咱第一次用口鼻罩，然后结果就漏气严重。我觉得他可能他的不舒服啊，跟漏气啊，还有治疗可能都息息相关吧。然后我昨天就给他换成了 S 码的，因为我正好几个码，我换成 S 码。他戴起来可能会有点困难，他如果鼻子通气不大好的话，戴起来会有点困难。因为鼻子如果通气特别差的话，鼻罩跟口鼻罩都会失败的，就是直观感受这个呼不出来气，你的气很顶，你呼气感觉气的气是往里吹的，呼不出来气，顶的不行，直观感受就是这个感受。那你说这鼻炎基本上就告别了呼吸机呗？鼻炎其实我们一般不这么说，我们一般叫做鼻子通气，因为你要知道有一部分人他有鼻炎，但他通气情况不影响。他呼吸机戴的也是完美，有鼻炎，但是呼吸机戴的也是完美，甚至有鼻罩。他跟我描述的是，他只要躺在那儿，他就觉得里面有流东西。里面有什么流什么？就是鼻子里面有流，好像是液体那种。他说他就不舒服。有一个建议啊，就是说是他在戴呼吸机之前可以弄一些喷剂喷一喷。你说是洗鼻子是吧？对，就是洗鼻子的可能会好一点，或者那种激素型的可以用看，你感觉，这样用鼻罩就 OK 了。这样那我可以让他试，试一下就是我觉得就是这个呼吸机，我其实在他没有戴之前，我都已经满意了。但是现在我对这个呼吸机开始起疑心是，我不知道我在戴呼吸机，哪怕我觉得我还挺好，但是不是我也打呼噜，我是不清楚的，我不知道。打呼噜啊，首先打呼噜戴呼吸机还打呼噜的原因是什么呢？第一，压力给小了。另外呢，这种呢跟机器算法有关系，每个机器的算法对气道的阻塞定义是不一样的。另外一种就是打呼噜，还有就是就是说他在呼气的时候，呼气释放的太多了。呼气释放太多了，导致了又有一定的气道塌陷。还有一个情况就是面罩漏气，压力释放了，压力损失了。那有可能。对。那有可能，你这么一说，因为它那个口鼻罩有点大，我刚才说尺寸有点大嘛，漏气了。但是我戴，因为我戴的还挺好。所以但是是这样的，就是我用这个呼吸机呢，我自己戴，我会发现他每天会有给我一个报告嘛，这个报告就是他告诉我什么 AHI 呀、AI 呀、什么 OSR 啊，乱七八糟这些指数，还挺理想的，基本上都是在0.7、0.8、0.6就这种，我觉得还挺好。我虽然说我不知道实际情况怎么样，但至少谱面属于给我，我觉得还挺好，就这种感觉，挺好的。有些国产厂家会在这方面做点手脚，相对来讲呢，我们这种进口的呼吸机呢，进口的呼吸机是也分厂家的，进口的呼吸机也分厂家，就是这个瑞士曼相对来说也比较宽松，飞雪派克呢比较紧一点，飞雪派克也是比较紧一点的，就是有多少是多少写多少。对，飞雪派克的话，如果你能戴到5以内的话，说明戴的是确实非常好。因为瑞士曼的机器嘛，戴起来也是很容易到0点几、1点几。
啊。对，所以我当时想的，我说怎么这么理想的？你还记得我刚才说，我说我这个就准备退掉，然后我在过节期间，我又买了一个瑞迈特。那个为啥要买瑞迈特呢？我说还是我那个想法，我说我没必要要进口的呀，我搞一个国产的就足够了。但是呢，这个可夫的我不满意。何先生啊，你稍微等一下，我这边来一个用户啊，稍等一下，我打过来，好的，好吧？好，稍等啊，拜拜。好。你好。我这边也开了个小店。哦，你接着说吧，可以的。刚才说的是这样不是一个帮。我想想。就你老婆这边带呼吸机的问题。对她的问题在于就是，我现在就是怎么让她能够顺利的带，我觉得她现在很反抗这个事。很反抗是吧？很反抗，这个确实挺麻烦，因为这个很反抗。这是主观能动性的问题，就是说他，鼻照试过不行，是吧？他的鼻照，我先把我的鼻照给他试了一下，他觉得有点那啥，就他呼吸不太好，然后口鼻照呢，他又觉得一个是大一些吧，反正我是觉得他就是觉得怎么戴都不舒服，口鼻照舒适度确实不好，因为第一天他试的时候，那个口鼻罩是一个 M 号嘛，我昨天我要给他换成 S 号，其实 S 号的话他已经试过了，觉得还好，但是他晚上昨天晚上就没戴了，不让戴到便宜戴，就很抗拒戴了，就这个是。他平时症状怎么样？白天感觉犯困吗？他就是一到9点10点就困了，然后呢我就我跟你说了嘛，就是大概就因为基本上睡了5个小时就差不多了吧，然后可能就不怎么困了，然后玩手机玩累了或者又困了再睡一会儿，但是再睡类似于回笼觉，可是这个回笼就是在第二次睡的时候时间比较短，可能就4、5点睡到6、7点。那你不是一夜一直持续的睡，就感觉好像睡得有点不是自然醒或者是够一样，其实我就觉得他白天。到底精不精神呢？这个事没法判断。但是你看他没事干的时候感觉犯困吧？这个他那倒没有，但是他就会一到晚上就觉得累，反正他睡得早。他这个早，他不是说我们这个，他其实10点多按照正常那个生理学意义上来说，应该是会点时间。如果相比其他人睡得晚，有那种感觉。我们的那时候，你像我现在都已经锻炼了。那6、7点时候最困的时候，因为刚好是6、7点也快下班了，白天一天紧张结束完，然后可能开个车在路上就特别的容易犯困，因为精神一片松弛。那他这个晚上他还是白天精神还是有影响。还有就是估计你们也平时没啥运动锻炼是吧？他挺喜欢去那个锻炼的，他不是那种专业的器械锻炼，他是挺喜欢，比如说。到公园去走走啊，散散步啊，锻炼啊，就是不是说那种。这个强度对，这个强度不大。就是说，对于中年人来讲的话，你心率没上来的话，这个锻炼，说实话，只能说是比没动好。对，是你反正你这种走的话，真的像这个什么叫这么有氧的话，你至少要半个小时以上。对你走的话，一个是你，怎么说呢？确实就是比没有走好。但是你说但是你要说对这个心肺功能有提高，因为你心肺功能没提高，你白天精神肯定是不太好的。你走纯粹是自我安慰了。对，我现在其实我的一个感觉就是我怎么去说服他用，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里，因为我现在有2台呼吸机嘛，另外一台呼吸机，我就发现这2台呼吸机我都能适应。也可能是第1台呼吸机你就把我改造好了。对，你适应了它那种，有些呼吸机算法，这2个机器可夫呢是喜欢搞贴牌的，湖南的嘛，他喜欢搞贴牌的，他其实都不太好。瑞迈特呢相对来讲比它又好一点，但是你瑞迈特是老的还是新的呀？多少钱的呀？你说是型号的是吧？对。它是15的4600多，那应该还可以。它15的就是它有 APAP 模式和 Auto S 模式，当然那个什么这个 CPAP 是最基本的嘛，就是 没错。
APP 和这个 S 和 Auto S 就这4啊，对的，也没有说 ST。对的，没错的。哦，那瑞迈特的要好一点，比科夫的要好。对，但是我觉得他俩挺奇怪的一个就是，瑞迈特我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它不是我呼吸，它不是马上有这个压力的显示了，对吧？对。我的节奏对不上，我就觉得它这个机子反应，也可能是芯片，也可能算力，可能就是它不像可夫的，就可夫的那种是实时的，我呼它马上会显示它的低压，然后吸的话它马上跳到高压，而且曲线非常的响应很快。哦，这个是软件设计的问题，这个其实问题不大，它是每个厂家的风格不一样，软件设计的问题，有的厂家只是把它表现出来了。有些都没表现出来。就瑞迈特那个，比如说我漏气啊，就假如我现在我让它漏气，它可能要10几秒钟以后它才显示漏气。哦，哎，厂家跟厂家有点差别，其实是。设计的差别。你感觉哪个气流舒服呢？我现在说实话，我感觉没感觉，因为两个都在用 Auto S， 甚至2个参数，比如说起始4啊，然后最大15。我觉得啊，那个贺兄啊，你其实可以用直接就 AP 就行了，单水平全自动，单水平全自动的，对你直接单水平全自动的，简单实用。因为你双水平的，有时候你压力支持啊，你参数多嘛，你如果吃透也行，如果没吃透，你瞎调，你就不如来单水平全自动的来的更舒服。知道？因为单水平全自动只需要变 APP 加个呼气式压力。对，加个呼气式压，最小压力、最大压力就完事儿了。对，然后最多搞个什么延迟升压。对，简单实用。你双水平，如果你把那些什么呼气压了、压力支持了、最小吸气压、最大吸气压、最小呼气压这些东西，你概念完全吃透，你是可以调，但是差别不会太大。我现在基本上就像你这种已经是对你像你这种已经是比较严酷的测试下来的话，差别不是太大。对。对，我就发现什么，比如我设的最大压力的15，它从来没到过15，它可能到不了啊！你想想，你200斤的人根本到不了15呀。那2个机制，我印象当中这2个机制哪一个最多就是到10.2。你看过机器的数据吗？看过它的数据吗？就最多，就我看那个那个什么报告。对。就是详细报告有看过吗？我看不到详细报告。你看不到是吧？小程序。哦。对，我看到的就是他想让我看的那个。哦。就是什么最小。就在中位数压力是多少啊？你说的是 P95 是吧 ？P95 多少呢 ？P95大概是在8点多，8到9之间。哦，那压力不大呀。那压力是不大。8点。最高 Pmax 最高是9点多，就是2个。哦，那你这个虽然体重大，但是我告诉你，体重大并不代表就是气道压力大，知道吧？只是说大家有时候着急，看到报告比较严重，然后人家医生也好，商家也好，跟你一说双水平的更舒服，大家就扑过去了，知道吧？就是咱们中国老百姓，对中国患者这个其实很正常。很正常，但是因为大家不了解嘛，对未知是恐惧的嘛，是吧？大家对未知是恐惧，特别是疾病，大家生了病，哇，这个人家在说的严重点，感觉就吓死了就。其实你像我们，你像你200斤的人，你的中位数压力，你的95压力才在9了10的，你最大压力可能连12都到不了。没有，我最多是2个机制表现不一样。一台机制的最多是10.3那个样子。另外一台机制可能是9.5、9.7那个样子。哦，那还好。那你这个其实带任何机器都行，你要带进口的话会感觉更好，细腻，更细腻一点。我就自己对自己，当时我就一个判断，我说我这种情况下用得着上进口吗？我就这么想的。对，然后就。客观的讲，我的情况比较简单，也比较轻微，不是那种很复杂的。客观讲，就是进口的跟国产的现在差距在缩小，但是理论上讲，还是进口的会更好。
我为啥想跟你咨询呢？就是因为我发现他妈这帮人跟我我这种，我之前啥也不懂，看了你的文章之后啊，算是你半个学生了。然后我发现，比如说昨天我跟他反映，我说，哎，我发现为啥我跟我媳妇儿带他还打呼噜呢？你知道人家把我的参数说，你这个最大压力没必要那么大，最大压力15你用不上，你就调到12就好了。我说这打呼噜话怎么可能越调越低呢？那实际上，就像你刚才给我解释的，你如果说你漏气的话，起不到治疗的效果，可不是继续打呼噜吗？你应该解决的是，比如说这个漏气问题。如果漏气问题解决了，仍然打呼噜，那还要再看一个 Pmax 和它的设定压力。对，我接下来我就告诉你怎么能够解决这个打呼噜的问题啊。带呼吸机打呼噜，不要动最大压力，你应该动最小压力。知道了吧？哎，最小压力往上调。对，他说你不用15，你调到12或者13。我当时这个是不太懂，没吃透。哎，我靠，就是嘛。我说，哎，算了，我也不问他了。我说，那你们这种还号称什么 EVG 的这种服务？哎，是的。我还是找我岳哥吧。因为打呼噜，首先呢，肯定是没有打开，没有完整。打呼噜是张口，张口是因为又阻塞了。阻塞的原因是因为压力没给到，压力没完全打开来。好了，我把最小压力抬高，把压力区间缩小，好了，就行了。这个是靠谱的。我就准备今天晚上，如果我想办法说服他，然后把以前的这个什么46啊、57啊调成这个什么58或者68嘛，对吧？把这个对，因为你要记住一个规律啊，最大压力解决的是后半夜的问题。最小压力解决的是前半夜或者刚带上的舒适度，因为你后半夜如果最大压力小的话，你就又憋住了，那是不是我可以理解为，就是我的 APAP， 如果我调到这个7到15，然后室压的话调2或者到3，就类似于这个4到6或者5到7嘛，对吧？那这种情况下，跟 Auto S。然后7到15，然后次压力呢，比如说2或者是3，实际上两个表现是完全一样，差不多，可以这样，差不多。因为国产的呼吸机啊，它有时候不像，因为其实双水平呼吸机啊，我国产的我都没怎么看，但是它那个要换算一下，其实在飞利浦啊也好，瑞斯麦也好，都叫做压力支持，专业点其实叫做压力支持。瑞斯麦的压力支持是固定压力支持，我调整到4。那就是呼气我降4个单位飞利浦的压力支持嘛是区间的，它更自由点，更智能点，区间压力支持。飞利浦是更牛。那你瑞斯麦的这种固定压力支持，那跟呼气室压调同样的数值，那就是相当于没错，其实是没错的，懂了吧？其实是没错的。这也就是我为什么有时候不太推荐双水平的。包括有很多我们同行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你想想，如果压力支持调整到5了4的，呼气释放又是最小呼气压又是4，如果压力支持调整到5，那上来的吸气压力是多少呢？5加4 9的压力。如果你是个大胖子没事儿，如果是个男的这体重小的话，9的压力非常大，直接吹的你都睡不着觉了。明白。对，然后我还有那种耳膜敏感，就是有时候我7或者8，我就觉得耳膜很火。这个不好说。我是做那个啥吞咽动作的时候，就是因为你正常人肯定会有这个什么咽嘛，吞咽睡觉的时候，我只要一做吞咽动作，但是我觉得现在还好，就是好像我躺在那睡觉。但是就基本上还好，但是我在清醒状态，比如说我坐在这儿，我去戴这个戴这个鼻罩，我但凡一做吞咽动作，哎呦，马上就跟坐飞机一样，那个两边的耳膜鼓起来了，就那种感觉。是的。你给他压力稍微抬高一点点，他这个你老婆戴这种，因为女性啊压力不大的，其实气道阻塞打呼噜它并不代表就是有暂停。这样的。给他压力。你主要还是看面罩给它调好一点，
反正我就是看，我就根据他，我说你这老是困，怎么一到8、9点、10点就感觉困得不行，就想睡觉。我说正常，现在的这个现代人，那有这个什么手机、电视、多媒体这些乱七八糟，你怎么可能会困了？哎，他就困。我说根据这个困，我就觉得你可能排查几个问题。第一啊，就是甲状腺机能怎么样？甲状腺机能有没有减退？血糖高不高？这些都会引起犯困的。血糖不高，甲状腺有没有保证？有没有睡眠剥夺？睡眠时长怎么样？睡好了没有？当然了，我觉得排查甲状腺机能减退，还有血糖高不高，这都有可能影响。或者有的人有轻微抑郁也会犯困。犯困的原因不仅仅是睡眠呼吸暂停，咱们可以排查。那个岳哥，我有一个情况，反正医生是这么给我判断的，我不知道您看怎么看。就是，我在以前，我回忆一下，我以前没有带呼吸机，甚至没有住院之前，我有时候中午在午休的时候，比如说我躺在那个有单位那个平躺那个椅上，现在多功能人体什么功能觉的那个反应，我有时候能听到自己的呼噜声，然后在一瞬间，不是这样，就是我正常睡觉还挺舒服的，然后突然有那么一瞬间听到了自己的呼噜声，然后马上就醒了，也不算醒了，就是迷迷糊糊听到呼噜声之后就那么一声，然后就听不到了。每一次都这样，就是听到一声，然后就醒，就不是醒，还是在睡，然后就不打了。那个医生，我跟医生说，我说我的睡眠是浅到这种程度的。医生说，那你怎么知道不是因为你听到呼噜声，可能你的呼吸暂停把你憋醒，你听到呼噜声呢？这倒也有可能。对，所以他当时一说，又把我给吓住了。这也是我买呼吸机的一个情况。我说我自己真的不知道我这个睡眠暂停是个啥情况。然后就因为这个原因，他说你做一些睡眠监测，就这样的。你这个情况的话，确实也有可能。对，也有可能。还有就是你中午睡觉有时候睡眠比较浅，能听到，你没有深睡嘛，毕竟。对，但是你一感觉到你在打呼噜，就是好像迷迷糊糊一觉得打，他马上就不打了。我每一次都非常有规律的，就是只听到一声就再也听不到了，然后重复性的又听到一声又听不到了，就过一段时间，就这样的。因为我中午午休的时候只可能仰睡，他不可能侧睡嘛，就那种椅子他没有所谓的侧睡。只有这种情况下，我是在仰卧着午休这个睡眠的，所以他打呼噜就这样的。是。那郭先生，所以我现在准备下班了好，感谢。调一调，戴好基本上啊。好的。我那个最小的最小吸气压和初始吸气压这俩啥区别？它好像有3个字，一个是最大吸气。